，BigBang 时隔四年推出新曲《Still Life》，歌曲一上架后，并立刻横扫南韩音源平台第一名宝座。不过，由于歌词提及再见、A Happy End 等感伤字句，加上 TOP 宣布不续约，因此让不少网友推测，这可能会是 BigBang 的隐退曲，掀起韩网热烈讨论，也因此连带影响 YG 娱乐的股价。而 YG 娱乐八日也赶紧发声明表示 ，Still Life 的歌词其实是想要带出 BigBang 就像四季一样永恒的。四人在 MV 中不同的场景则代表着过去、现在和未来。虽然四季不能同时出现，但 MV 由太阳的春季开始，经过夏、秋、冬后，再重回春季做完结，寓意这并不是一个结束，反而是新的开始。此声明一出，让粉丝们都松了一口气，也相当期待 BigBang 再次回归的那一天呐、啊。